Good morning. 早上好. Welcome to Trinity Baptist Church on this St. Patrick's Day. Whether you are joining us here in person or at home online, we are grateful to be called together with you as God's people to worship Him. We seek to be a people of prayer. As we look into Scripture, we learn that when God calls someone into a prayerful relationship with Him, it begins with hearing His voice, with seeing who He is, with coming to know Him better. When the prophet Samuel was just a child, God called out to him, and Samuel was taught to pray, "Speak, Lord, for your servant is listening." So let us also ask God to help us to listen and to learn who He is as revealed in Scripture, so that He would open the eyes of our hearts to see Him in a new way. Let's pray. Father God, this is our prayer. Not that we simply would learn to talk to you, but that we would learn to listen to you. We ask that by your amazing mercy, through Jesus Christ, according to your written word, and by the illuminating power of the Holy Spirit, that you would grant that even this morning, we would come to know you better, to see who you really are, to be astounded by your perfect and holy character, that we would hear your voice guiding us. O Lord, open the eyes of our hearts that we would see you. Open our understanding that we would grasp all that you have done for us. Open our ears to hear the whisper of your Spirit. Open these channels of communication, Lord. Teach us to pray, for these are the doors that you have opened through the death, through the resurrection, and through the ascension of Jesus Christ our Lord, in whose name we pray, amen.
I'll invite the worship team to come and join me as we worship together with you in song.
请坐。那我们继续敬拜师，邀请师士上前收取奉献。我们藉此机会回应神为我们所做的一切。如果您想做金钱上的奉献，你可以在线上奉献，或者把奉献封放在传递到你面前的奉献袋中。当我们把自己献给天父时，让我们把这当做一个祷告的时间。你将会在荧幕上看到一段经文，你可以利用这段时间默想这段经文，然后我们继续唱一首奉献的歌曲。我们一起唱。Worthy of every song we
could ever say. Worthy of all the praise we could ever bring. Worthy of every breath we could ever bring to live for you. Jesus, the name above every other name. Jesus, the only one we could ever say. Worthy of every breath we could ever breathe, we live for you. No one like you, there is none beside you. Open up my eyes in wonder and show me who you are and fill me with your heart and lead me in your love to those around me. The name above every other name. Jesus, the only one who could ever say. Worthy of every breath we could ever breathe, to live for you. The name above every other name. Jesus, the only one who could ever say.
父神啊，正如我们看到的，你是一位圣洁、公义、信实的神，你的爱是无止境的。当我们看到你为我们所做的一切时，我们惊叹于你如何使我们成为你的儿女，差遣您的独生子为我们的救赎而死。我们看到，只有你是圣洁的，没有人像你一样。我们祈求你更多的向我们展示你自己，你确实带领我们爱我们周围的人。主啊，求你建立我们的生命来成就您的目的。主啊，求您建立你的教会，使我们成为你平安的使者，并通过你的儿子耶稣分享救恩的好消息。愿这一切都是为了您的国度，为了您的荣耀，因为只有你是配得的，圣父、圣子和圣灵。阿门。请坐。早上好，欢迎大家在这个圣伯德的日子里，这是我爱尔兰的口音，可能有很多人不明白，非常高兴在这里见到你，我们在这里敬拜我们的主，让我们来到他的面前。在你进来的时候，我相信你都拿到了这一份周报。如果你是新来的，你是第一次来参加我们聚会的，我们在这里欢迎您。如果你是在线上的，我们也是欢迎您。我鼓励你们去填写一份的联络卡，你可以在网上下载，或者在你的座位前面。在这份周报上有很多关于我们教会的信息，有几项特别的报告，就是今天的聚会之后，12点半会有我们教会的事务年度会议。我们期望所有的教会成员务必参加这个重要的会议。如果你还没有成为我们教会成员的话，你可以也愿意了解更多的话，可以与我们的牧师，任何一位牧师交谈。在这里，我们也想提醒一下我们复活节的日程，在星期五的受难日的晚上7点，我们会有崇拜，然后复活节的主日，在9点半和11点的2堂聚会当中，我们将会有几位弟兄姊妹受洗。我们鼓励你来参加，让我们也都纪念主耶稣的受难日，在星期五的晚上，和他的升天在主日的早上。在3月28号，就是在受难日的星期五的前一日，星期四，我们欢迎你来参加一个圣经的讲座，就是主题是关于耶稣为何而死。我们从历史、文化、宗教还有政治，或者神学的方面来探讨耶稣的死。那我们看到就是耶稣为何而死，就是3月28号星期四晚上7点在体育室。讲座只有英文，但是我向你们，我会讲得非常的慢，所以让更多的人去明白。
所以啊，任何欢迎任何人来参加，所有人来参加，无论你是基督徒还是不是，还是非基督徒。我们今天的牧师祷告将会在讲道之后，所以现在我们来欢迎Chris 牧师带领我们以下儿童的时间。Patrick's Day regalia already. I want to invite any of the children to come forward, their parents to come forward with their children. Hello, Abigail, anyone else? Well, today's children's moment. Hello, Celine. Good to see you. You want my hat? Okay. Today is, as you figured, because of the green, it's St. Patrick's Day. I want to share a little bit about who Patrick was. As a boy of 16 years, he was taken from his family by sea pirates and taken to the land of Ireland. You know, that's the color green. And for 6 years, he was a slave. He was taken to work for free by these very mean, not very nice people. And God worked in his heart for those 6 years to show him who God is. And after 6 years, he took him back to his home. And for some reason, God called Patrick back to Ireland to those nasty sea pirates because He gave him courage to share the beauty of who God is. And so would you join me in praying a prayer according to St. Patrick's? Let's bow our heads. Heavenly Father, thank you that you give us courage to share the beauty of your gospel, the beauty of who you are, to those who are less than lovable, to those who abuse us, to those who are mean to us, that you still love us even as we are today. In Jesus' name, amen. Today's scripture reading is found in the book of Daniel, chapter 9, verses 1 to 6 and 19. In the first year of Darius, son of Xerxes, a Mede by descent, who was made ruler over the Babylonian kingdom, in the first year of his reign, I, Daniel, understood from the scriptures, according to the word of the Lord, given to Jeremiah the prophet, that the desolation of Jerusalem would last 70 years. So I turned to the Lord God and pleaded with him in prayer, in petition, in fasting and in sackcloth and ashes. I prayed to the Lord, my God, and confessed, Lord, the great and awesome God, who keeps his covenant of love with those who love him and keep his commandments. We have sinned and done wrong. We have been wicked and have rebelled. We have turned away from your commandments and laws. We have not listened to your servants, the prophets, who spoke in your name, to our kings, our princes, and our ancestors, and to all the people of the land. Lord, listen. Lord, forgive. Lord, hear and act. For your sake, my God, do not delay, because your city and your people bear your name. Chris 牧师，谢谢 Eric 帮我们读经。Chris 牧师他头上戴着一个头圈，他是代表是个 Yes， 就是代表爱尔兰人。他们啊，
它这个叶子有一个枝子，有三片叶子，然后一片枝子，所以他们会选择这个叶子。在我的衣襟上有一个十字架，还有一只野鹅。在伯德的四宫当中，在爱尔兰，他们没有鸽子，而鸽子是象征圣灵，所以他们就用这个野鹅来作为他的对圣呃一个象征的，对圣灵作为一个代替鸽子。来代代啊、呃、代替啊、呃、代表圣灵，所以我今天戴的这个胸章是一个野鹅，但是它是代表圣灵的。突破性祷告。突破一词听起来就像某些流行的电视游戏节目，参赛者必须挑战各种体能测试。经过4年的祷告和见证。母亲终于把生命交给了耶稣。当神呼召我出来成为牧师时，我为自己未来的方向祷告。当时的我只有24岁，太年轻了，似乎不大适合成为浸信会牧师。这个甄别的过程大约花了1年时间，经过严格的考试、有关教义和服事经验的各种面试、笔试。最后，教会决定呼召我出来成为牧师。当我和妻子考虑搬到加拿大时，求主赐我们智慧。当时我们不得不凭着信心卖掉我们在英国的房子，这意味着我们没有回头路。对我们是否能够顺利成为加拿大永久居民，或最终成为加拿大公民，我们完全没有把握。当我第一次提交的博士论文被退回，需要做大量的修改和完善的工作时，我祷告求神让我有力量和韧性继续下去。我需要在自己的情绪反应上有所突破，同时也需要在我必须相信神的力量时有所突破。当我们想领养2个孩子时，我们祷告求神的心意。接下来将近1年的时间里，我们得到的好像是拒绝和忽视，直到日子满足了，神才让寄养机构把2个希望有基督徒父母的孩子带给了我们。
就在最近这段时间，我们向神祷告求神迹，这样我们的孩子就能继续得到这个地区卫生机构的支持。该机构的医疗设备是全 BC 省最好的。我们每个人都在为某种形式的突破祷告。我们向上帝呼求，求他转变我们的处境，开辟新的道路，向家人和朋友显明他的恩典，更新我们的心灵，使我们的心思意念符合他的心意。今天我们开始了40天祷告的第五周，我们已经学习了祷告的目的，带着信心祷告，并在两周内学习了耶稣的祷告模式。本周和下一周的时间，我们将探讨祷告的另外两个重要特征：寻求突破的祷告和在危机中祷告。本周的内容是寻求突破的祷告。华里克牧师本周的教导来自但以理书第九章。但以理和犹大的其他犹太人被流放到巴比伦时，但以理还是一个十几岁的孩子，在那里他将度过余生。但以理自始至终从未忘记上帝。从流放一开始，但以理就过着祷告的生活，每天定时祷告，那是充满信任、信心和委身的祷告。尽管但以理和他的朋友们面临着许多挣扎和威胁，但他从未停止祷告。我们在但以理书第九章中看到，多年以后，将近70年以后，但以理仍在祷告，他在切切祈求突破。在这里我们将看到，但以理祈求神让以色列人摆脱被掳的命运，能够回到自己的家乡。这是一个祈求巨大突破的祷告。华里克牧师从但以理书九章中解释了寻求突破的祷告的几个步骤。首先，我们必须让神对我们说话，这是非常重要的。我们必须先让神对我们说话，然后我们才开口对他说话。但以理通过读经来聆听神对自己说话。我们要把注意力集中在神的身上，为突破祷告，不是要按自己的方式行事，而是要寻求神的心意。接下来，但以理书九章三节说，但以理恳求神，这不是一个随便的祷告。但以理的处境岌岌可危，这与保罗祷告时的原始真诚如出一辙。记得吗？保罗最渴望的莫过于他的犹太同胞能相信耶稣。我们可以在罗马书九章看到，他甚至愿意放弃自己的永生，来换取同胞们相信耶稣。在罗马书十章一节中，他恳求道：“弟兄姊妹，我心里所渴望的和向神所求的，是要以色列人得救。”这是非常渴望的一个祷告。在这里，我相信许多人都为他们尚未认识耶稣的子女、父母，或者他们的孙儿们真诚的祷告。那些还没有认识耶稣的人，这样的祷告不是一个随便的祷告。华里克牧师接着说，
为突破祷告意味着我们要表现出认真的态度。但以理书九章三节说，但以理进食，穿上麻布衣，抹上灰，这是谦卑的象征。下面我们将花一点时间来讨论进食的问题，但重点是，但以理的祷告是一种牺牲食物和一个悔改的行为。在这以后，现在但以理开始祷告了。还记得 ACTS 的利牧师在三周前讲到的吗？敬拜、忏悔、感恩和祈求。当你读但以理的祷告时，你会发现 ACTS 模式的每个部分都是他祷告的一部分。在但以理书九章四节中，但以理以敬拜开始：“主啊，你是大而可畏的神，向爱主、守主诫命的人守约施慈爱。”这就是但以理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的祷告。记住，我们总是要把敬拜放在首位。敬拜就像帆船上的风帆，我们高声赞美，神的灵以他的同在充满我们的敬拜，我们的祷告就会按照神的指引前进。注意在这里，但以理是如何重复神的伟大这个真理的。神是伟大的、可畏的、信实的、慈爱的。无论有怎样的需要，你的生命还是我的生命，无论但以理渴望多么大的突破，无论他必须祷告多久，无论我们必须祷告多久，神是伟大的，神是可畏的，神是信实的，神是慈爱的，他不会改变。在我讲到开始时，分享的所有寻求突破的祷告中，我所求助的始终是上帝不变的属性。因此，当我为我妈妈祷告时，我知道我在祷告神的旨意。彼得后书三章九节说，上帝不愿任何人灭亡。他是拯救的神，十字架和复活清楚地表明了这一点。我不必怀疑上帝是不是听到了我为妈妈的祷告，因为他是拯救的主。我可以确信他必然垂听我的祷告。最近，当我祈求神迹，让我们的孩子能继续享受该卫生局的医疗援助，我在神面前陈述了整个情况，包括我的沮丧和担忧。然后我向他呼求，因为我知道他是能成就万事的神，而这需要无所不能的神来做工。看这个祷告是如何自根于敬拜之中，必须自根于敬拜之中。但以理在第七节中祷告：“你是公义的神。”当我们祷告的时候，我们不需要害怕告诉上帝他是谁，他做了什么。你可以坦然地告诉神他是谁，他做了什么。最后，华里克牧师说，
但以理承认了自己的罪，也承认了百姓的罪。他们历史上如何悖逆神？所以但以理书九章五至六节说，我们犯罪作恶，行恶叛逆，我们偏离了你的诫命典章，没有听从你仆人众先知所说的话。这是忏悔，我们敬拜，然后认识到我们做错了多少的罪恶的事情。华里克牧师将在四十天结束时的附加课程中讲授的内容之一是，在祷告中，上帝往往必须首先向我们展示我们的本相。所以他的光可以照在我们身上，当我们忏悔时，上帝会向我们展示我们自己的本相。还记得马可福音第九章中乌灵附身的小男孩吗？他的父亲恳求耶稣把他从乌灵手中解救出来，因为乌灵经常把男孩扔到水里或者火里，要杀死他。这位父亲渴望得到突破，在马可福音第九章第二十二节中，父亲对耶稣说，你若能做什么，求你怜悯我们，帮助我们。耶稣斥责父亲，你若能，在信的人凡事都能。然后这位父亲承认了自己浅薄的信仰，我信，求你帮助我的不信。这位父亲看到了自己的真实面目，他在信与不信之间纠结。我想，当我们祈求突破时，我们每个人都是如此。我们在信与不信之间纠结，我们所做的每一个突破性的祷告，都包括上帝揭开我们生命中破碎的面纱，总是包括这一个的，而且通常都与信靠神有关。主首先呼召我们信靠他，因为有时候我也会抵住，然后我忏悔，祈求主的力量让我更加依靠他。当我祈求主的力量的时候，让我更加依靠他，为突破而祷告，总是为揭开破碎的面纱而祷告。华里克牧师也谈到了禁食，在男孩和父亲与他的不幸搏斗的故事中，耶稣赶走了邪灵，但他的门徒却问，为什么他们不能把邪灵赶走？耶稣在马可福音第九章第二十九节中说，非用祷告，这一类的邪灵总赶不出来。但有些古代手抄本加上了祷告和禁食。非用祷告和禁食，这一类的邪灵总赶不出来。换句话说，有一种祷告包括禁食。让我简单的谈谈禁食。
瓦里克牧师在教学手册的后面有一节是关于禁食的，我鼓励你们读一读。他提醒我们，禁食是圣经中奉献和祷告的常规。摩西禁食，大卫禁食，尼西米禁食，但以理禁食，使徒保罗禁食，第一批基督徒禁食，耶稣禁食。从那时起，许许多多的信徒都禁食。但什么是禁食呢？禁食可以是不参加常规活动，也许是电视、社交媒体，或其他占据我们时间的活动，但而是我们把注意力集中在神上面。但在圣经中，禁食总是指减少或去除日常生活中的食物，是指减少或去除日常生活中的食物。这就是为什么英语中的早餐被称为 breakfast， break 意思是打破的意思，而 fast 意思是禁食，也就是说把夜晚睡觉时不进食的状态解除了。进食是生活的基本需求，因此进食不仅违背了我们的本能的习惯，还会引起生理反应，我们会感到饥饿。但进食时我们必须考虑两件事，两件都是非常重要的事情。首先，我们进食不是为了向上帝证明我们的属灵意图，也不是以此迫使上帝给我们做出回应，就好像说，神啊，我现在进食，你必须这样做。在圣经中，人们进食是因为他们对正在发生的事情做出了回应。禁食让我们关注上帝和上帝想要做的事。因此，在旷野里，耶稣禁食并不是为了战胜魔鬼或者试探。我再说一次，在旷野里，耶稣禁食并不是为了战胜魔鬼和试探。在马太福音第四章中，禁食是耶稣对圣灵为他的传道所做准备的回应，其中包括面对魔鬼。禁食不是试图说服上帝他应该如何行事，甚至不是试图说服他我们有多认真。禁食是信徒对我们面前情况的回应。和让上帝按照他的意愿来预备我们。这就是圣经中的禁食。禁食的第二点是一个实际的一点。如果您正在服药或患有需要禁食的疾病，那就请不要进食。需要有头痛的心理准备，尤其是在进食超过几天的情况下。如果神呼召您进食超过3或到4天，请在进食前后几天食用酸奶或者汤等软食。不要吃重口味或油腻的食物，然后突然开始长时间的进食。如果神呼召你进食一周以上，甚至长达40天，这是可以做到的。几年前，我和一些牧师
禁食了40天。 我们只喝水、茶和果汁，是可以做到的。如果神呼召你禁食一周以上或者40天，那么在开始禁食前至少一周，或者禁食结束后至少一周内开始吃软的食物。 千万不要在长期进食后立即暴饮暴食暴饮，身体你的身体不会喜欢这样做的。说了这么多，请做好进食的准备，因为上帝会呼召我们进食，是在我们身处的环境当中做出回应。 和改变我们自己。最后，在我们思考寻求突破的祷告的时候，请允许我向大家介绍一下圣伯德。因为3月17日是圣伯德节，公元461年，他在这一天进入了耶稣永恒的同在里。伯德最著名的身份是爱尔兰人的第一位传教士。 这也是他被视为爱尔兰守护圣人的原因。但伯德并不是爱尔兰人，他在英格兰西北部长大，他的父母非常富有，他享受着罗马文明带来的一切好处。但彼时罗马帝国正在衰落，公元406年，帝国遭到异教徒的攻击，罗马士兵从英格兰转移到意大利。 来自爱尔兰的武装队伍趁机袭击英格兰，并掠夺财富。伯德16岁时，一群爱尔兰奴隶贩子绑架了他，并把他带到了爱尔兰。爱尔兰完全是异教国家，人们崇拜德鲁伊神。伯德被奴役了6年，放羊喂猪。尽管在那里是奴隶身份，他还是开始学习爱尔兰当地的语言。关于这一点的重要性，随后会显明出来。在被奴隶期间，伯德亲自发现了耶稣，在他的名著《忏悔录》中，他说他并没有把奴役看作是一段恐惧的时光，而是一段找到耶稣的时光。他看到了上帝的恩典。 上帝爱他这个奴隶，使他信主。他说，在天亮之前，我常常在雪、伤雨中被唤醒祷告，我没有感到任何伤害，也没有任何懒惰。在他的名著《忏悔录》中，他说他并没有把奴役。 看作是一种恐惧的时光，而是一段找到耶稣的时光。他看到了上帝的恩典，上帝爱他这个奴隶，使他信主。他说，在天亮之前，我常常在雪、伤雨中被唤醒祷告。 我没有感到任何的伤害，也没有任何的懒惰，因为那时我里面的灵是热切的。他希望祷告，向神祷告。6年后，伯德逃了出来，他跋涉300多公里，来到都柏林，登上了前往法国的船。 那个船员们饥寒交迫，他们嘲笑伯德的信仰。你说你的神是伟大而全能的，那你为什么不能为我们祈求呢？我们都快饿死了，几乎看不到一线生机。现在听听伯德的回答。求告我的主，我的神。
因为在他没有难成的事。这是寻求突破的祷告，不是吗？今天在路上，他会给你们带来食物，直到你们吃饱为止。因为在神，到处都有丰盛的食物。正当这些船员低下头时，只听见一阵踩踏的声音。他们抬头一看，只见一群猪在海岸边向他们奔来，所以他们抓住这些猪，他们吃这些猪。最后，伯德逃脱了水手的追捕，到达了法国的图尔。这是一个奇迹，他进入了神学院，因为他在学校从来没有任何学业的成绩，但他坚持了几年，感觉到上帝呼召他成为一名牧师。他回到英国，认为他的事工就在那里。不料神有另有安排，就像保罗在《使徒行传》第16章中看到一个来自马其顿的异象一样，伯德也看到了一个来自爱尔兰人的异象。上帝对他说话，呼召他把福音带给多年前奴役过他的人。伯德回到法国，接受了更多的神学培训。然后来到爱尔兰，他用当地的方言向异教徒德鲁伊国王传讲福音。记得在被奴役的期间，他学会了当地的语言。但令人惊叹的是，伯德对耶稣坚定不移的信靠，以及他面对异教时毫不动摇的勇气。伯德在爱尔兰传教之初，复活节是在3月25日，那是德鲁伊的盛大春季节日。爱尔兰国王下令，只能先点燃纪念德鲁伊神的节日之火。伯德违抗了这一命令。清晨，他在附近的一座小山上点燃了一把火，来庆祝耶稣作为万物之主的复活。国王和德鲁伊祭司勃然大怒，他们决心除掉伯德，但他们做不到。在他们进攻时，伯德做了一个突破性的祷告。这是教会历史上最著名的祷告之一，有人称它为鹿鸣。我们更熟悉的是圣伯德护甲颂。伯德又逃过一劫。后来他找机会向国王宣讲了福音。那么，来聆听一个爱上帝、找到了耶稣、听到了圣灵的呼召、宣讲了救赎的福音。那位在苦难、逼迫和敌意面前坚强地站立起来的人的祷告。我邀请，让我们向我要祷告这篇祷文的开头和这篇祷文令人震撼的结尾一样来祷告，请站立，让我们一起站立，让我们一起来祷告这篇祷告文。I arise today through a mighty strength, the invocation of the Trinity. Through belief in the threeness,
through confession of the oneness of the Creator of creation. Christ with me, Christ before me, Christ behind me, Christ in me. Christ beneath me, Christ above me, Christ on my right, Christ on my left. Christ when I lie down, Christ when I sit down, Christ when I arise. Christ in the heart of every man who thinks of me, Christ in the mouth of everyone who speaks of me. Christ in every eye that sees me, Christ in every ear that hears me. And we ask this in the name of the Lord Jesus Christ. 请坐。 这是突破的祷告。 但以理向神呼求， 希望百姓能摆脱流放。 但是答案就来了。 历代志下 36章22至23节说， 波斯王居鲁士元年， 耶和华为要应验及耶利米的口所说的话， 就是但以理所祷告的， 就激发波斯王居鲁士的心， 使他下诏书通告全国， 说，波斯王居鲁士如此说：耶和华天上的神已将地上万国赐给我，又委派我在犹大的耶路撒冷为他建造殿宇。你们中间凡做他子民的可以上去，愿耶和华他的神与他同在。突破的祷告， 伯德向上帝呼求，他躲过了国王的攻击。令人惊讶的是，他最终进入了国王的王宫，在那里他传讲福音，国王归向了耶稣。不仅如此，因为伯德，基督教在苏格兰开始广泛传扬，从苏格兰传到北欧的异教徒群中， 从那里，最终传到世界的大部分地区，包括你和我，就是因为伯德突破的祷告，他的事工，突破的祷告，祷告，神会在他的时间和旨意当中回应这些祷告。 这就是寻求突破的祷告。让我们唱以下这首回应的诗歌，回应伯德突破的祷告。谢谢利牧师。 Hear the voice of God.
above, below, before, behind. May this God, who is Lord over all, the living God, Father, Son, and Holy Spirit, flood your life this week. And may you turn to him and know him and experience the power of this living God day by day. The Lord bless you. In the name of Jesus, amen. Please stay for refreshments and for our annual general meeting. Thank you.